倒了。还有一个2个，他救去了。怎么说？搞不搞？可以搞啊！我去，你帮我架可以吧？上。我搞我也贴了，我也贴了。拦截 ADS， 我有个破的。OK， 破掉了。哎呦哇，这能跑到！我两个都倒了，但我也倒了。你先补人吧，你先补人。还有一个上楼了，门口有颗雷啊，别上。还有雷吗？雷丢给我。来2个都给你。哎，有一个没救起来。没有，左边有一点。不对，左边救起来一个。OK， 丢个火，没丢过来，没丢中。倒了。牛逼。没了。牛逼。好。有马，前方有危险。行了，进厕所了。我去把厕所那个打了。过来。这个雷不知道有没有？没证据。这样。在外面给淹了。看到这个。哦，从厕所里面撇出来的。好多烟啊！来车了。我靠，满编。还你妈还有。前方有危险。会有人啊，小树，来过一枪。这个。2个。被误导了。小心这个厕所的。哇，这个雷有点刁钻啊！到了，假设后头一个。没有独狼没有吗？OK， 厕所死了，这。倒一个，还3个。应该救起来了。没 ADS。楼顶有一个，我一个雷过来了。进去一个。看到了。围墙有个。没了。好，没了。就一个。还有一个呢，是不是在那个楼上啊？
不知道啊，没有。这里应该不能吧？高架那边吧，可能在这里伏地呢，危险！就剩那块没排了吧？ OK， 看一下。没有吧？一目了然。没有，厕所那个指使的哈。我们支持的对。能在这儿吧？没有。看到了吗？哎，这个人呢？看到我了没？快来我这里！啊，是啊，我给你架打好，这样子。啊，你直接上没事。找，一门心思打 KD，哇哈那个嘚儿。